很多修理厂是不会给你修这个异响的。那这个异响就是这个单向轮的磨损导致的，到修理厂说需要换总成，老铁跑了100多公里，来到苏州找到小张给维修，小张一定不会让他失望。他的轴上有点伤，小张给他修复一下，还可以继续用。我也问过车主了，车主说这个发电机是原厂的啊。看看小张这个操作怎么样？是不是堪比车床？磨出来很丝滑，很漂亮这个发电机这轴装新的轮子就比较好装了，比较丝滑，看一拧就拧进去了。接下来我把它这个轮子给它拧紧就可以了，非常哇塞给它上紧，装上就可以搞定就一个轮子坏了，换个轮子就可以了，不需要换总成现在异响已经消失感谢老铁的信任，爆赞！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